大家好，我是一名教育从业者。那作为教育从业者呢，一直都受咽炎这样的一个困扰，然后呢，前一段时间一直嗓子疼，然后呢咳嗽，然后晚上入睡特别的困难，然后非常偶然的机会知道了这一款茶饮，然后通过朋友跟我说怎么样去喝，然后也喝了一段时间，然后这段时间喝下来呢，整体感觉身体特别的舒服，然后也不再咳嗽了，咽炎也有了一点点的这样的一个缓解。然后我也在继续喝这款茶饮，那我相信，在经过一段时间的这样的一个，喝这款茶饮的话，我觉得我的这个嗓子还有这个咳嗽，都会慢慢的变得更好，然后也非常推荐大家去尝试这款茶饮。